常年咳嗽的老病号仅仅是肺病引起的吗？我们的五脏如果有病的话，那么也会引起咳嗽。久治不愈的咳嗽该怎么去根呢？健康之路教您辨证治咳嗽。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收看由无限极健康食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谢玉华。昨天的节目当中啊，咱们提到一到了冬天呢，很多人会感冒，感冒之后呢，引起长时间的咳嗽。我们已经对了症，选对了药。那今天咱们再来说说了，有很多朋友啊，到了冬天的时候，咳嗽也非常的严重，而且呢，一咳呀就长达3、4个月，甚至是半年。但是并不是因为感冒所引起来的。那这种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该怎么样选对药呢？今天呢，我们还是请到了来自于北京中医药大学东方医院的何明主任，掌声欢迎何主任。您好，何主任，欢迎您。好，小新您好。您看，总给您出难题哈。为什么很多人不是因为感冒，但是还会长时间的咳嗽呢？这个久治不愈的咳嗽，你说的是。那久治不愈的咳嗽，在中医里属于内伤咳嗽。什么叫内伤呢？它是因为，我们长期的久病，或者呢，我们平时的饮食不周啊，经常外感呐，或者很劳伤啊，然后造成了我们的脏腑的功能失调了。那这种引起的咳嗽，我们中医叫内伤咳嗽。这种咳嗽就咳的时间比较长了。说实话，可能大家对于内伤咳嗽听到的太少了。您只叫五脏六腑失调了引起的咳嗽，说的具体一点是什么意思呢？五脏六腑意思就是说，我们大家都知道，肺咳嗽跟肺有关系，是吧？我们肺才能引起咳嗽。其实呢，不仅是这样的。我们有一个古代经典的著作，我们《内经·素问·咳论》当中写道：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不单肺会引起咳嗽，而且我们的五脏如果有病的话，那么也会引起咳嗽。那么我们常见的临床呢，大家可能不够理解，就说我们除了肺以外，其他脏器怎么会引起咳嗽呢？其实是常见的。比如说最常见的都有什么呢？比如说我们的胃咳。胃咳胃怎么会咳嗽呢？其实是胃侵犯到我们的肺了。比如我们睡觉的时候，胃食道反流，这个胃酸进到气管里去，那么刺激它，白天会引起咳嗽，我们说的胃咳。那么还有心咳，心怎么会咳嗽呢？因为有些慢性心衰的病人，那么时间长了，那么肺道淤血，它会引起慢性的咳嗽。这种咳嗽我们就等于是心脏功能不行造成的，我们叫心咳。那待会儿咱们得一一来对症哈。我们现在出现的咳嗽到底是五脏六腑哪发生了问题？有什么药物可以帮助大家来调整？待会儿要请您慢慢介绍，何主任。好，请先落座，谢谢您。那咱们不妨先说一说，大家认为最常见的就是肺出毛病所引起来的长时间的咳。这个肺到底出什么毛病了，就会长时间的咳呢？人呢，我们要讲到阴阳平衡，就是我们有一句话叫阴平阳密，人才能够健康，是吧？那么我们如果劳伤或者这个有热的话，那我们阴阳不平衡了。那么谁在上呢？不平衡了，阳在上，那么就火热的症状就比较明显了，阴虚了。那么同样火呢，它就同样就会伤精，把我们的精液，就像刚才我说了，一盆水就在火上了。那么我们人体它是有水气的，那么老去蒸它，老去烧它，它会感到什么呢？燥热，干燥。对，干了，很干，还有燥热，燥热，所以这个是阴虚最典型的症状。那么阴虚里会对伤及肺经，然后会造成肺阴亏损。肺是喜润恶燥，喜润恶燥。那么我们老让它干，精液损失了，那它会不会就会咳嗽呢？对，阴气就亏损了。对，我们记得以前讲过，这个痰上可以区分，我们是由于风寒还是风热引起的咳嗽。我们这个从痰上可以区分是不是肺阴亏损吗？也可以。首先它是没痰，干咳少痰。但是即使有痰，这也是非常黏，不好咳出来的那种。痰少。还有痰中带血。对，
这个听起来有点吓人，好像都是比较严重的对呀，才会这不都是痰中3期肺痨才会咳血吗？林黛玉嘛。我们林黛玉就是一个典型的肺阴虚的，肺阴虚的咳血的。那它是什么呢？就是我们阴伤了，刚才我们说了，比如我们得了肺结核也好，或者我们劳伤也好，那么我们阴受到了损伤，肺阴受到了损伤，那么它就会火热，然后灼伤肺络，灼伤肺络以后呢，就会引起除了干咳以外呢，就会咳血。那通常情况下，肺阴少了，我们身体还会有其他的一些感觉吗？其实就2个特点，一个是干，一个是热。口干舌燥是最典型的，手足心热呀，下午觉得潮热盗汗呢，是吧？还有一个特点，非常特点，我们在家回家就能看的，舌头是红的，舌头红的，上的苔很少，我们叫舌红少苔。其实真的要是咳中带血的话，咱们都会觉得这个事儿肯定是大事儿了哈，得赶紧需要调理了。那如果要是调理，我们用什么样的一些药物可以帮助到您呢？咱们来看看第一个问题。我们来选择一下哪种药材对于肺阴虚造成的咳嗽啊是有效的。其实我们来看这3种药材啊，以前的节目当中经常会提沙参、半夏、陈皮，哪个有效呢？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相对来说会有一点点难哈。因为我都不知道这个半夏是长什么样，从来没见过，听过但是没见过。陈皮好像是消食的吧？陈皮好像可以止咳，但是我觉得是消食，所以估计就在这个沙参和半夏里。啊你觉得呢？不管是什么造成的咳嗽，只要是咳嗽，陈皮是止咳的，那就都有效嘛。但是陈皮主要是消食，我认为。好像对这3味药大家就搞不清楚哈。对我们先看看100位现场观众们的选择。差不多每一个选项呢都占到了1/3，也就意味着大家对于这3种药材到底有什么样的功效啊搞不清楚。我们来帮着大家明确一下，如果要是咳中带血，选择的应该是沙参。什么是人参？沙子里的人参，这是和人参是一类吗？参类吗还？是沙子里的海参？它是一味滋阴的药，它可以滋阴润肺。滋阴润肺的话，我们正好我们不是阴虚吗？比较那对症。为什么陈皮和半夏不行呢？因为半夏是一个燥的，是化痰的，比较燥湿的，那跟它怎么相反呢？咱们不需要燥湿，咱们需要给它水，给它津液。如果用燥湿的，就用反了，是吧？那陈皮呢？陈皮也有点燥湿和化痰的作用。啊，这里最正确的就是沙参。那这个沙参我们应该怎么样来用它呢？推荐一个叫沙参麦冬汤吧，或者沙参麦冬茶都可以。我们把沙参呢和麦冬取一点泡茶喝，或者用水煮了以后喝也很好，代茶饮代茶饮比较方便哈。对比较就这方便2味吗？那也太简单了吧？简单方便才好用啊。但是效果怎么样呢？还可以吧。沙参麦冬，对口干的人，比如老嘴干，这麦冬是生津的，对，是吧？沙参是滋阴的，麦冬也滋阴，而且生津很好。我们喝了以后就不口干了呀。通常情况下，代茶饮也好，药膳也好，都是辅助治疗的。对要想真正治病的话得开，药还得让我们的中医师来开药方子的哈。对通常您遇到这样的病人哈，明确就是肺阴虚了，那会给这些朋友们开什么样的一些经验方呢？应该说肺阴虚比较经典的方剂，一个叫养阴清肺丸。那像养阴清肺丸，大家听到的应该比较多一些了哈。咱们在药店也能看到这样的药啊。这味药为什么这么经典，就能够缓解肺阴虚引起来的干咳或者是咳中带血？它这里头像地黄、麦冬、玄参，都是滋肺阴的，是吧？滋阴的。然后川贝母呢，它是一个止咳的、化痰的，那么止咳作用。那白芍呢是滋阴养血的。滋阴养血的，像丹皮啊、薄荷啊，有就清热的作用、凉血的作用，是吧？甘草还能调和助药，所以它是一个很好的药。如果我们想这个滋阴润肺止咳很好，如果我们咳血的话，还有单加药，我们要在这上加味。但您看，其实，在日常生活当中，咱们也知道很多有这个润肺的、润燥的、滋阴润燥的一些食物，比如说像雪梨啊、银耳啊、百合，这都是我们平时煲汤用的。润肺的。对啊，那您像如果有这样的症状，能不能吃这些食疗的东西呢？配合的吃一下。可以啊，
咱们其实在家里食疗的滋阴的东西很多，像银耳啊、百合呀，都是非常好的。我们可以做一个银耳百合羹，这个又滋阴润肺，也可以当成一种美食吧。哦，这个银耳百合羹呢，您在家里呀，也许也做过，但是怎么样做才能够加强它滋阴润肺止咳的功效呢？今天呢，我们请到了大厨夏天和何佳博士来教给大家，有请两位。好的，小季。哇，夏天儿，你这已经开始熬了，上菜。哎呀，哇，太棒了！哇，我就是想要这种口感的，黏黏稠稠的，对啊口感滑滑润润的。这里面还有料啊，这个是什么呢？绝对有料啊！你看，不只是这个银耳百合这么简单啊，这个口感特别好，而且我发现里面有一点淡淡的药味儿。对，你快给我们揭秘吧啊！这个银耳百合羹怎么做的啊？那我们今天呢，除了这个百合，咱们一般选择鲜的或者干的都可以，都行啊。那我还再往里边加入了川贝和麦冬哦，这样的话呢，它这个滋养的功效啊会更加的强，口感也会更好，滋阴润肺止咳，没错，这样的作用。怪不得刚才我吃到，我说哎，好像有一点淡淡的这个药的这个清香，那就是应该是麦冬的味道。对，还有一些呢，就是感觉到有一些果香润润那种口感的，就是我们的雪梨哦。啊，这又是一个滋阴润肺的东西。没错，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精心挑选的银耳。那精心挑选要怎么选呢？一般咱们都会选择卖相好的、洁白的。对啊。但是这个恰恰它真的不好。啊，不是吗？这个银耳不是越白越好吗？那这个白色的银耳，它极有可能是被硫磺熏过。哦，漂白了的。没错。那所以说我们在市场上去买这个银耳的时候，一定要找这些微微带些芽黄色的，找这个银耳整个的这个菌菇非常完整的，里边没有杂质啊。这个呢就是我把一个干的银耳去胀发以后的样子。那我们来看一看，哦，这是一个哦，这是一大块，这其实就叫一朵银耳。哇，给大家看一看啊，这就是一朵，没错，像非常的完整，像一朵牡丹花一样啊。我们把它先切开，把下边的这个根部深色的位置我们去掉，这是影响口感的，没错。剩下的呢，我们就是把它切成一朵一朵的。那我们就是把银耳切好以后，我们准备好雪梨。那这道菜的设计啊，夏天是真的是用了心的啊！你看它用的这些食材呢，就是都是滋阴润肺啊，这个止咳化痰的这样一些作用的食材。那么除了我们提到的这个银耳和百合，它还特别的加入了麦冬川贝，还有这个雪梨。它的比例其实也是根据我们每家的这个自己的饮食喜好。对，就是梨呢，我可以去多放一些，可以少放一些，无所谓。明白了。就是我喜欢吃，我就让它味道重一些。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到最后要把这个银耳煮到它有融化的状态。那怎么样才能煮到这种状态呢？咱们在家里煮这个银耳羹的时候呢，水一定要尽量的稍微多一些。就是在煲煮的过程中，也一定不要再往里边再添加水。别说我今天水不够了，干了，加点水，完了，这不行啊，它就容易让这个粘稠的这种状态泄了。哦，大火烧开，文火去慢火的炖煮，这个时间有一个很讲究。你看我这一锅煮的这么滑滑润润、酥酥烂烂的，这个要煮多长时间？4个小时。哦，要4个小时。哦，其实在家里边很简单，就是我们把它泡好以后，把所有的料放在一起以后，拿电饭锅就慢火煲煮就行了。煮粥就是一半煮一半泡。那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千滚不如一焖。没错。焖完以后呢，等温度降了以后，我们再把它继续煲汤。慢慢的温度又上来了，再下来，有道理。有这么2、3回呢，其实它的状态就能达到我们现在的这种滑滑润润的口感。谢谢夏天啊，这些这个太棒了，是吧？小季暖和吧？非常好。好，辛苦2位了。那咱们刚才提到五脏六腑哪个地儿出现毛病都有可能会引起咳嗽，咱们再往下走一走，这个脾出现什么毛病了就会引起来咳嗽呢？这挺难想的，这2者之间有什么关系？因为大家都知道，脾呢是主消化的，是吧？脾能够这个主运化，那么它首先的功能是脾主运化，它把我们吃的东西水谷精微消化以后呢，我们会运行到全身来维持我们的生命活动。如果运化不了的话，运化不好的话，这个功能下降了，那么会什么呢？是生湿。
那么它这些运化不出去的东西会生湿，那么生湿以后呢，会湿聚集成痰。那么痰就比较，这个痰呢上升到肺上呢，我们就是咳出来的痰，是吧？就咳出来的痰。就痰一般都会咳嗽。对，我们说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就说明肺和脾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那么从阴阳五行的角度来说，脾肺有密切的关系。脾属土，肺呢我们属金，那么土生金，就是说呢，脾和肺是一个母子关系，他们俩是相互影响的。啊，脾主运化，那么脾运化不好的话，就会生湿，就会生痰，那么就会影响到我们的肺，是吧？我们有一个这个症型叫痰湿运肺症，那么脾运化不好会痰很多。那么我单位有一个卫生员的一个四川的老汉，他找到我说什么呢？何主任，你帮帮我，我的孩子30多岁了，都没结婚，为什么呢？因为他从小时候有点咳嗽、气管炎，那这几年呢，天天有大量的白黏痰，天天有大量的吐痰，那么走到哪儿吐到哪儿，出门的时候带一个包，里边放上卫生纸，还有这个塑料袋儿，那找对象谁愿意跟着他呀？是吧？他就走到哪儿吐到哪儿这个痰。我说你把他叫来我看看。这个痰它有什么样的一些，比如说颜色上啊、性状上的反应和特点吗？这个是有特点的。如果我们脾虚痰湿这种人，我们叫痰湿运肺。那么他这种人呢，痰一个是咳白色的泡沫痰，或者是白色的粘着的白痰。泡沫痰是什么样的？慢性支气管炎的人比较多，那么他咳的痰里带泡沫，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痰的粘稠的稀白的，不是稀痰，是粘稠的白痰。那一般来说，脾虚好像说从全身各个地方都能够观察得到哈，比较好观察的一点是什么呢？脾虚呢，其实有几个特点。第一，我们在家里能看的，看舌头。我们把舌头伸出来，舌头又宽又胖，而且边上有牙印儿，齿痕。我们叫齿痕。那这种人，都属于脾虚的。大家可以相互看一看哈，有没有这个一圈一圈那个小牙印儿在舌头边上？齿痕呢，它就是一个脾虚的一个这个典型的体征。那除此之外，还有没有一些症状也能够帮助我们判断我们这会儿的咳嗽啊是脾虚所引起来呢？当然有。来看下一题。我们看脾虚咳嗽会伴随哪一种表现呢？手脚冰凉、大便稀溏，或者是口气浑浊，请大家先来做出判断。小林的判断是什么？我知道这个脾虚的人一般都是大便会比较溏稀，所以就会拉稀、拉肚子、挂马桶，一般都是会有这样的一些症。你呢？大测清楚吗？呛着了，好像人的什么正气之类的都在这个脾上。如果他虚了，你说人还能有好吗？手脚肯定是凉的呀，不可能热呀，不可能脾虚手脚还热呀，不太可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帮着大家明确长时间的咳嗽，同时这里是由无限极健康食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长时间的咳嗽，同时又伴有大便稀溏。那这个根儿就找到了，就是因为脾虚哈。好像脾虚身体上的反应特别多，对吗？为什么还会体现在大便稀溏上呢？因为脾阳虚的话，它不能温煦我们的脾胃，那么大便就会出现比较稀了。这也是一个脾虚的一个表现。所以这种情况呢，我们就给它辩证是它一个痰湿运肺症，痰湿太重了。那么我们呢，这种人呢，我们一定要从脾入手来治疗。什么？中医有什么好办法呢？对，中医有一句这个话叫培土生金，培土生金。为什么呢？我们常说，从阴阳五行的角度来说呢，脾是土，肺是金，是吧？土生金，那说明呢，脾和肺是母子关系。所以呢，我们要想让他的儿子好起来，我们从母亲开始治。就像怀孕的妇女一样，是吧？我们从母亲开始治，我们叫培土生金，我们就要健脾利湿祛痰。
痰多，我们怎么能够祛痰呢？化痰还是痰还是化一化？我们最典型的经验方，我们叫二陈汤。这个药里呢，最主要的药，首先是一个半夏，半夏是一个燥湿的、化痰的药，是吧？这是个君药在里边，是吧？那个陈皮呢，也助它的燥湿化痰作用，是个陈药。茯苓呢，它是一个健脾，而且能够渗湿的这么一个药，所以呢，它也是一个我们叫佐药。那么甘草呢，它既能止咳和中，我们叫和中啊，化痰和中的能够，所以我们这个叫二陈汤。当然，这二陈汤是我们治疗痰湿运肺症不可少的方子。哦，我好像在中药店里还看到一个中成药叫二陈丸，二陈丸和二陈汤一样吗？啊，有成药一样的，那是做成的成药。当然，如果说我们有这个便溏，除了我们这是治痰湿运肺的用的一个方子，那如果我们有大便溏稀，像我刚才说的，我们那个例子，它这个粘马桶，对，这种的我们就占用这个不够了，我们要加味。加什么呢？比如加我们的党参、茯苓、炒白术，是吧？我们还可以加一些干姜。那这些呢，我们就治疗大便溏泻就比较好了。这些药加一块，基本上就快到参苓白术这个方药了。所以我们买成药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吃这个参苓白术丸加二陈丸一块儿用。我刚才举过这个例子，我就给他用的。刚才说的参苓白术丸加二陈丸，结果他的同时就调一些别的药物，过了1个月以后痰很少了，家里非常的高兴，就是我到处花了好几万块钱，就是治疗不了，其实就是简单的这个药就是找对根儿了，对就是品上来脾了。所以我们叫这种病，我们一定要肺脾同治。我们除了用药以外，我觉得我们在平常生活当中也应该非常注意，很多食材都可以健脾的。比如说像山药啊、薏米啊、芡实啊、白扁豆啊等等，那这些都是健脾的，健脾挺好的。但是这几样好像一看到就想起了粥，好像只能喝粥吧？没事谁搁那炒2个薏米？喝粥不错呀。我们有一个叫山药薏米芡实粥，就用这几个一起熬粥。是吧？有的人经常来就说我的嗓子老是黏黏的，有痰咳不出来，它也是痰湿的一个表现。那这种呢，我们就经常让他回家用薏米熬点粥，然后我们经常喝这种东西，那么我们就可以这个保健我们的脾。薏米跟芡实啊，煮完了之后它颗粒感比较强，它煮不糯，所以这个粥呢，说实话讲，它口感并没有像皮蛋瘦肉粥啊、小米粥啊那么黏糊。米是米，汤是汤的，感觉好像不成形。对，吃起来不爽。有什么好方法可以熬这个粥吗？这个粥啊，一个要泡，我觉得这个薏米啊，还是你们可以事先泡，熬中药都是事先要泡。再有实在你想这个让它黏一点，可以用高压锅，可以首先要泡，头1天泡上的话，再熬的话要好得多。那其实您看我在药店里面，就是您刚才说的这不应该说几味药，应该食材，在药店里面也会有打成的粉，比如说山药粉啊、芡实粉啊，这些经常会见到。那比如说我嫌麻烦，熬粥太麻烦，我能不能比如说买这种现成的粉去冲水喝？这个效果怎么样？可以，一样的，效果也是不错的。接下来还得再说一说了，五脏六腑当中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器官叫肝，那这肝不好，为什么也会引起来咳嗽呢？大家知道肝呢喜调达，肝喜欢舒畅调达。如果我们情志不好的话，或者就会发生气郁。气郁化火呀，形成肝火，肝火可以犯肺。我们说肝火犯肺什么意思呢？就是肝和肺也有非常密切的关系。那么肝在五行里它是木，肺在五行里是金。那么金和木的关系呢是金克木。那么金属的东西可以砍木头，所以你就记住金克木。但是这个怎么又木克金呢？对呀，正常的顺序是这样的。可是呢，当肝火比较旺了，它克不了，它比它还厉害，是吧？肝火旺了，它可以上承于肺。那么就是说，我们有一句典型的话叫木火行金，就木头着火了，它可以给肺上行。
是吧？造成肺络的损伤，会造成咳嗽、咳血。那么这个我们就要用抑制肝的办法，来治疗这个。就虽然这个金属能砍掉木头，但是这个木头也可以作为柴火去烧这个锅。对，反过来它克制不了它了，它反过来会去抑制肺了。这个我们叫木火行金。哦，那简单想就是肺在上面，肝在下边儿。烧火。肝这块儿一着火的话，呼呼呼呼呼往上烧，就容易影响到我们的肺。对呀，是这个意思。它除了这个以外呢，它还会有火吗？它还会有一些干的症状、热的症状。比如说都会有什么样的感觉出现？口干呢，口苦。有人来看病，就说大夫我口苦，我们一看他呢，舌头、舌边都是红的，是吧？那这种呢，它是一种肝火。还有一个咳嗽是气逆干咳，是很少痰的，或者有一点痰也是很黏的。还有呢，他会觉得这两个肋叉子这个地方两胁疼痛，一咳我怎么觉得这个我肋叉子疼？他来给你来说他的主诉会这个疼痛，那么我们就觉得他是肝火犯肺了，是吧？肝火犯肺了，那么严重的人就可以咳血了，尤其原来非常有病的人就更容易咳血了。如果您就属于平常呢，经常会感觉到这个地方疼、口干口苦，又伴随长时间的咳嗽，那就得看看了，有什么好的办法呢，可以帮助您来缓解。咱们先从简单的办法入手啊，先看看食疗方。那您认为下列哪一种食物就能够去肝火，就能够缓解我们长时间的咳嗽呢？荷叶、莲子还是荸荠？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这个好像不太是我们常说的去肝火的食物。是啊，对呀。因为我不怎么吃荸荠，因为这是应该是南方的一种食材哈，我们很少会用到。但是莲子就是现在因为普及性比较大，然后比较宽，然后我们家也会用这个莲子。一般说这个莲子能去火吧，我觉得莲心嘛。但是你想，莲子本来就是苦的呀，你肝火本来就口苦，你吃莲心不越吃越苦？苦是因为有火，所以要降火，就以苦攻苦。你降了火以后，你的嘴就自然不苦了，对不对？看看大家能不能够选择对啊。这3样食物当中，观众们觉得去肝火的是这3样都有可能。那我们帮着大家明确，如果要是能去肝火，帮助我们缓解咳嗽，就得用荷叶。荷叶它可以入肝经，是吧？入肝经，然后它可以清肝热，所以呢，它是一个在这里的选择，它是最好的了。莲子呢，它主要是一个健脾，它莲子心儿可以清心，是吧？但是莲子本身也可以健脾啊，莲子心儿是清心的，那荸荠主要是可以清肺的。但是荷叶，说实话。怎么吃啊？弄一大片荷叶回来包饺子啊？有时候就做这个荷叶蒸饭呐，荷叶粥啊。荷叶蒸饭，你吃的不是荷叶啊，是吃的里面的饭，把荷叶作为容器来吃，来用的。荷叶可以吃啊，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叫荷叶藕节汤，荷叶藕节汤，那么用这个荷叶、生藕节、白茅根，我们用煮水煮汤。就放温了就可以喝了。那么其中的荷叶刚才说了清肝火，藕节也是凉的，它是止血凉血的很好的药物，是吧？藕节就是我们那藕中间切的那个2个相间之间那节，是吧？这个藕节既能清热，还能止血凉血。白茅根也是一个凉血止血的药物。那么如果您痰里带血经常，或者老肝火比较旺。吃一点这个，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那这个时候，一旦因为肝火太大引起来的长期咳嗽，用什么样的经典方或者是中成药是合适的呢？那么有一个比较经典的方，我们叫泻白散。泻白散，那这是一个古方。泻白散一共有4味药：桑白皮、地骨皮、甘草、粳米。我们吃的大米，所以它熬药不太方便，有的时候是吧？其中桑白皮、地骨皮，这是一个清肺热的，这是非常好的药。那么清代是很好的，这个清肝热、清肺热的药。葛壳也是一个清肺热的药。那白茅根是一个凉血、这个止血的很好的药。那么这个呢？
常常用于我们肝火犯肺引起咳血的病人。那么在这之上呢，我们还可以加一些止血的药物，是很不错的效果。那这个应该说是医生得根据我们病人的情况对来进行加减了哈。对，不能够如果有人直接按这个方子去抓的。不能，为什么呢？我只说它是一个基本方，基本方。比如说我是肝火比较旺，我这个两胁疼痛比较厉害，我们可能会加一些理气的药、止痛的药。那么比如说我咳血比较多，那么我会增加一些像三七粉啊、像白及呀这些止血凉血的药物再增加。根据病人的不同情况，所以我们不能拿一个方子没有正确的这个辩证，自己去买药吃是不合适的。那接下来咱们再看看哈，五脏六腑当中有一个特别重要的脏腑，肾。对，我们观众也想到了，那肾为什么不好，会引起来咳嗽？这之间又是一个什么样的联系呢？从中医的这个理论来讲呢，我们肺主呼吸，肾主纳气。我们的气机能够顺畅呢，不但要依靠我们的肺，它能够呼气，那么气要通过肾的摄纳，完成这个气的这个舒畅的循环。肺应该属金，大家都知道了。肾呢，属水。那从五行的理论上说呢，金生水啊，那叫肾和这个肺也是个母子关系，如果我们肺长期有病，慢性咳嗽，那会母有病会伤到子，会伤及到肾。那么开始我们可能咳嗽，慢性支气管炎一样，慢慢咳，后来就喘了。后来就喘起来了。为什么？这种喘我们叫肾不纳气，肾的摄纳失常了，那么就会引起喘。那么就母病及子，有这句话，母病及子。就是妈妈生病了，妈妈生病了，影响孩子这个身体也不好了，这母病及子。所以呢，当我们这个肾虚、肾不纳气的时候，我们也会出现咳嗽。那么家里好多可能有人慢性支气管炎时间长了，那开始可能是这个只是咳嗽吐痰，后来过了几年呢，上楼梯有点喘，再过几年呢，快走都不行了，是吧？这种病人是生活质量很低的。那有的病人怎么说呢？他上楼梯开始走不了，后来呢，穿衣吃饭都困难。有的病人来看病，告诉我何主任，我上厕所裤子都提不起来，我一提就喘，你让我能够正常生活就可以了。就生活质量是非常低的这种人。那咱们如果对上这个症的话，那是不是得需要去补肾了，才能够治这个咳嗽呀？对。那么如果说我们头疼一头，脚疼一脚，只治肺的咳嗽是治不好这种咳嗽的，因为这种是一个虚咳。那么这种咳嗽我们一定要肺肾同治，肺肾同治。那么我们用大量的补肾纳气的方法来治疗这种咳嗽，这种虚咳，因为它是因为肾虚的咳嗽，如果不从肾入手的话，那它的喘和咳嗽都是不会得到好的效果的。下面3种呢，都是在药店能够直接买到的中成药：金匮肾气丸、固本咳喘片，还是六君子丸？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不就是肺肾都出毛病了吗？要肺肾同治嘛。你光止咳平喘不行吧？六君子算了，不知道什么东西，这金匮肾气丸吧。我觉得是不是固本咳喘片？固本是哪儿？指什么？片没有丸子管用，我跟你说。那就六君子。好，那我们来看看大家的选择啊，这个确实有一点难啊，要肺肾同治。我们观众们的选择是什么呢？选金匮肾气丸的较多，因为这个节目当中啊，经常会提这个是补肾的良药，而且能补肾阳虚。那我们看看中医用到的是不是金匮肾气丸呢？这里是由无限极健康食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那我们看看中医用到的是不是金匮肾气丸呢？用的是固本咳喘片，是西药还是中药？中药，中药啊，中药啊，中成药，中成药。这个好像听到的比较少。比较少。为什么选择固本咳喘片呢？
其实呢，我们刚才说了，好多人容易选金匮肾气。对啊其实选金匮肾气也不能说完全错，因为它是一个补肾的药，但是它不治咳嗽啊，是吧？不治咳嗽啊。对我们但是目的是要治咳嗽。但是固本可喘片它就治肾吗？固本可喘片，固本这个本呢就是补肾的，是哦，吧？固本的补肾补气的，治咳喘的里边有些治咳喘的药，所以呢，在这里3个里最佳的应该是固本可喘片。我们经常会听到身边有很多人说肾虚需要补肾，但那补的可能是肾阳虚哈，这种叫什么？叫做肾不纳气。肾不纳气的这种肾虚。但是其实食材方面有哪些可以补肾的呢？食材方面，其实大家的知识都非常多。黑色的食物入肾，全都是入肾的，是吧？比如像黑米，黑芝麻，是吧？黑芝麻、黑木耳，是吧？桑葚再有一个，桑葚，还有我们常吃的一些像山药啊这些东西，海参呐，这些都是羊肉啊，都可以补肾阳，都可以补肾。有没有一些比较好的、有效的食疗的药膳方，能给大家提供一些？我想对于慢阻肺的人，这个提一个食疗的方子，它也属于肾虚，这个肾不纳气引起的咳喘。太好了，我们看看是什么呢？猪肺三子猪肺汤。三子汤，对，这个药里头呢，我们一个拿那个猪肺洗净，用半个就够了，然后我们搁上黄芪20克，还有3个子，一个叫柯子6克，五味子可以放10克，葶苈子放20克。那么这个猪肺不用说，大家肺补肺嘛，不用说了哈。那么黄芪是补肺气的，可以大量的补气，黄芪。那么呢，柯子是一个练肺的，自古以来治久咳、虚咳，柯子、五味子都是可以的。五味子也同样是一个治久咳、虚咳又可以滋肾的一个药物。五味子是一个滋肾的，对肾虚喘咳的人效果是不错的。五味子，那么葶苈子是一个平喘的药物，是一个平喘的药物。所以慢阻肺的人，我们可以经常做一点这个吃，